是一只漂亮的孔雀。这个作品的材料好像不是那么容易猜到哦。小朋友们，你们知道这只孔雀是由什么做的吗？好像是勺子。哦，这都被小朋友们猜到了。没错，这只漂亮的孔雀就是用我们常见的一次性勺子做的。那我们今天就看看怎么变废为宝，把一次性的勺子变成漂亮的孔雀吧。首先，我们需要拿出一张深蓝色的卡纸，画出孔雀的身体，可以像老师这样来画。老师呢，还准备了嘴巴和眼睛，我们来给孔雀装饰一下。那孔雀头上的羽毛我们叫羽冠，老师已经做好了。我们用胶棒把它粘在孔雀的头上。那小朋友呢，可以像老师这样，让羽冠变得更漂亮。都粘好以后呢，就是这个样子的。接下来我们要来做孔雀的羽毛，我们准备一次性汤勺，给它涂上漂亮的颜色。涂好以后呢，就是这个样子的。像这样装饰好的小勺，我们需要很多个。那老师呢，已经做好了。接下来，我们需要拿出一个圆形的金色卡片来做孔雀的底座，把做好的羽毛粘在金色的底座上。让我们把孔雀的身体也粘在上面吧。好，那这样好看的孔雀就做好了。我的做好了，你们的呢？那来看看小朋友做的吧。好，举起来看一下。哎，漂亮的孔雀。小朋友平时见过孔雀吗？见过。在哪里见过呀？动物园。哦，动物园。我记得我小时候到动物园里最喜欢看的几种动物啊，有这个猴子，非常的活泼可爱，还有大老虎，哎呀很凶猛。其次就是孔雀，开屏非常的漂亮啊。好，来，那来看看我们做的吧。哎，我做的这个孔雀呢是绿颜色的，是不是也很漂亮呢？很漂亮。我做的跟大家不一样。哇，我做的是白色的孔雀。我觉得这个看上去最华丽最好看呢。谢谢。小纸孔雀，惊喜指数4颗星。